人如养花，爱猫如蒸馒头。别人养小猫，我养大面包。全都怪我呀，小超，小宝贝。一开始我觉得孩子爱吃点就爱吃点吧，我也没想到孩子这么爱吃。还有些朋友背地里给他取我爱好，嘲笑我的孩子。肥叉，肥叉。那沙比呢？叫瘦比。因为可怜的瘦比每天都在家被肥叉霸凌，一起吃饭的时候经常被挤到一边去，一天都没有饭吃啊！别说了，就这样，一个越来越胖，一个越来越瘦，难怪傻比总有一种说不出的破碎故事感。如果我保护的女孩被你弄抑郁了，110带我走，120抬你走。但是偏心是二胎家庭大忌，于是我吃吧，孩子，这些都是你的。哇，这么多呀！我买的可是鲜肉高粱堡的酱小，添加的不是肉粉，是纯鲜肉。肉源和我前两天超市买鸡胸肉一个牌子，特别好吃，沙比见了跟没吃过饭一样。一袋正好1个月，都不需要储粮桶。哇，那真的很新鲜哎。哎，可是一袋1个月为什么买这么多？哦，对哦，毛孩子与不同享吧。哎呀！